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电视剧《乡村爱情》当中那个旅店老板娘花姐的扮演者，是我们喜剧大师赵本山老师的第66号弟子。那在这里呢，衷心的祝愿我的好兄弟仲强，祝愿他的原创音乐越搞越好，祝愿他的演艺世界红红火火、蒸蒸日上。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四平青年第二部《二龙湖浩哥之风云再起》当中于半仙的扮演者于思阳，在这里祝愿我的好兄弟仲强，在演艺事业飞黄腾达，越来越火，恭喜恭喜！Hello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《四平青年》第一部海哥的扮演者大海，在这里祝愿我的好兄弟歌手仲强在演出事业上越来越火，音乐道路上越来越辉煌，加油，兄弟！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歌手兰波，在这里呢，祝愿好兄弟歌手宗强演艺事业越来越火，谢谢各位。大家好，我是电影《小伙子》的导演强胖，祝愿好兄弟宗强生日快乐，在音乐的道路上越走越好，希望大家多多支持。